我还在泰国遇过那一种，那个叫 Lady Boy， 想应该是这样，应该是插着的，没想到他是站着的。瓜哥，可以跟你买可乐吗？Yeah! 五官超潮的金董麦可乐被钟明轩吓到进入新宇宙，这个是属于 Z 世代，我是属于他们说二战之后有点太过分了。65岁还是很跟得上流行的瓜哥，在 YT 频道下面一位请来钟明轩，没想到相差40岁竟然没啥代沟。其实我们两个年代不同，差40岁，也许对某种东西的比手势是不一样。一想到装可爱，我会想到。发疯！你怎么会这个？这很流行哎。哎，不是那些人拍照都是这样啊。天哪，你很雷哦。那我请问一下，你们这个世代怎么去认识异性啊？因为我们大部分同性就是不会说像异性恋，就在路上看到妹嘛就去把嘛。嗯。那我们就是透过这个叫 APP， 叫为 APP。嗯。所以我在国外真的比较有市场，我在台湾就是。工作生活没了，我国外来，我国外那个软体打开来，叮叮叮叮叮。你看我们现在这附近就很多啊，这个就是约泡茶的吗？交友，然后下一句就是说，比如自介，你就比如说好几公分，就是你身高几公分，体重几公斤，一定是超过18。会不会问他有没有结婚的状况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在国外很多白人那种爸爸结婚的，很想要弄我，我不知道，他们喜欢那种亚洲长得可爱的。我还在泰国遇过那一种，那个叫 Lady Boy， 他就是有做这个奶哦，有已经做好上半身了，但下半身那一根棒子还在。哦。然后他就密我说可约吗？但是他的角色却是要的那一方。哦。他是 top 男生呐。对，因为我们一般的印象说，他做可能有做这个奶，然后女生的形象应该是这样，应该是插着的，没想到他是站着的。我们来学学那个现世代的语言哦。最简单的，瓜哥知道约吗？什么意思？约就是约泡茶吗？你的泡茶是什么意思？啊、就是约出来干嘛？算半对，就是可就约吗的意思，就是约泡吗？对吧？就约泡茶。啊，第二个是海王海后。哎，海王就是很渣的，海浪的海哦，渣男渣女。对，就是有很多备胎的人，就意思是一次跟很多人搞暧昧，同时放线养很多备胎的男生称为海王，女生称为海后。哎，那你还算蛮懂的，因为我看大陆剧。来，这个有点OK， 这你一定知道，中央空调啊，这你一定知道啊，乖乖，你真不知道？那么绿茶婊，我知道中央空调是什么。中央空调你不知道？中央空调是什么？中央空调啊！你给我仔细一点哦，提醒一下。好，我觉得瓜哥真的好像有点中央空调哦。啊，老年痴呆啊！不是啦，意思是说他对很多对象都是很暖、处处留情的人，他不是只对你，他就像空调一样，对每个人都这样。啊，因为我不是这种人，我怎么猜得中啊？对不对？没有瓜哥，这个你要学，这个是现代的那个啊。我老婆在那边。好，你好，最后一题还蛮漂亮啊，最后一题哦，瓜哥。可以跟你买可乐吗？买可乐吗？你说 I'm making love。 Yeah！ 哇，可乐 making love， 就是对方邀请你跟他发生关系，算是蛮厉害的。对哦。